甲状腺癌，良性早期的是，不是恶性晚期。恶性晚期。对。大家好，我是外科的骆医生。今天想和大家分享的一个话题是关于甲状腺结节。为什么想讨论这个话题呢？微博热搜上有报道说，年轻的明星被查出晚期甲状腺癌，去做了手术，大家由此非常担心和焦虑，担心我们是不是从此以后得更早、更频繁的去做甲状腺的防癌筛查了。同时又担心，如果真的查出来甲状腺恶性肿瘤，咱们是不是得很早就得去做手术？可事实真相真的是如此吗？其实未必。我们来看一组数据啊，2020年中国新发甲状腺癌的数量是大概22万例，是排名第7的恶性肿瘤，占到世界同期新发甲状腺癌的大概40%。而我们的术后病理复合率呢，大概只有65%。换句话来说，这么多的手术里面，大概只有2/3的手术啊，术后真的病理结果确诊这个恶性肿瘤。由此，我们其实一年大概做了33万台甲状腺手术，其中大概有11万台是本来或许可以不用去做的这个手术。一边是高发的甲状腺恶性肿瘤，一边是不那么令人满意的术后病理复合度。那我们到底该怎么办才能做到对甲状腺癌的精准诊断？下面我们先来做一个小测试。那么在甲状腺超声报告上，我们常看到以下这些文字描述。那么你知道其中哪个文字描述是最重要的吗？我们来公布答案 ：TRAS3。那么为什么它最重要呢？是因为很可惜，对于甲状腺结节来说，并没有一个单一维度的影像学上的性质来告诉我们它是良性的还是恶性的。因此呢，人们就发明了这套 TRAS 的评分系统，来系统评估以下这些维度的因素，从而来帮助我们计算每一个结节它们对应的风险的高和低。那么这套评分系统呢，就好像我们说学校的学生呢，你不是老师看他一眼就知道学生成绩好坏，你给他们去考试算分算总分，对吧？你才能知道谁是学霸，谁是学渣。那么世界上很多国家他们都发明和使用了自己的 TRAS 评分系统，其中最著名的是美国2017 ACR 版本的 TRAS， 那么韩国有自己的 K-TRAS， 我们中国也有自己的 C-TRAS。其实每个系统都很好，关键的在于要规范的、系统的去使用这套评分系统，来帮助我们判断甲状腺结节的良恶性的程度。前面我们说完了甲状腺彩超对于甲状腺结节诊断的价值，那么另外一个常见的问题是，那么基因检测在甲状腺结节的诊断当中到底有价值吗？答案是肯定的，基因检测其实很有价值，但是不能被滥用。现在被主流学术界认可的一种基因检测方式其实是做了甲状腺结节穿刺活检以后取得了细胞学标准，然后再去做基因检测。主流的检测方法，一种是做这个基因测序，一种呢则是做这个突变位点的检测。那么对于这个结果呢，它会帮助我们去判断，那么这些结节到底是高危还是低危，从而指导后续治疗方案的一个选择。那么现在很多错误做法是什么呢？一些体检机构来了做甲状腺结节筛查人都去常规做这个基因检测，这就好比我们说用 PET-CT 对吧，去做防癌筛查神器，给每个人都来造一个扫描一样，其实完全忽略了背后带来的各种辐射很多潜在的危险和这个不良作用。那么这是一种错误的做法。所以甲状腺结节的基因检测只应该用于在那些处于灰度地带的结节，通过传统的影像学、传统的细胞穿刺活检没有办法去明确回答良性还是恶性的人的时候呢，我们去使用，那么可以明确的帮助我们来判断到底是还是不是。前面我们说完了甲状腺结节的超声以及基因检测，那么下面我们就来谈一谈关于甲状腺的细针穿刺。甲状腺细针穿刺，也就是简称的甲穿它其实是目前国际主流医学界推荐的对于甲状腺结节诊断的最重要的一步基本标准，是决定是不是要去做手术之前必不可少的一个诊断步骤。它的方法也很简单，其实就在超声引导下，用一根细针把我们那些可疑的结节中细胞抽出来去送化验，从而给出一个准确的细胞学的诊断。在有经验的医生手里面，这个操作呢它并不复杂，风险也并不高。那么是不是越早穿刺就越好呢？不是的，因为如果给过小的没有穿刺指针的结节去做穿刺，首先呢临床意义可能非常有限，因为我们知道它大概率就是个良性的结节。其次，很小的甲状腺结节，你很有可能在穿刺时候没有办法取到这个标本。那么最后退一万步来讲，就算真的是一个甲状腺恶性肿瘤了，那么其中大概率来说，它肯定也是所谓叫做微小乳头状癌。而按照权威的学术指南来说，那么这部分结节，哪怕它确诊是癌症了，你可以选择先是保守观察，不需要任何的治疗。所以基于以上这几点呢，我们会认为对于甲状腺的穿刺也是要把握好指针，而不是过度的去穿刺。前面我们讲了穿刺的各种情况，那有人可能要问了，我们是否可以不做穿刺，直接去做手术呢？在实际临床中，我们的确经常碰到类似的咨询，
有当地医生说，一看这个结节就是恶性的，不用做穿刺了，直接手术去吧。那么这种做法呢，其实跟前面说的越早穿刺越好犯了同一类错误。现代医疗追求的其实是精准，我们希望是既不放过一个坏人，也不错杀一个好人。那么如果不做穿刺活检，直接去做手术，就很有可能出现把甲状腺全切了，最后却告诉你是一个良性的结节这种后果。虽然有医生可能会说，我看过很多甲状腺结节，非常有经验，看一眼就知道是良性还是恶性的，那么就不用麻烦折腾了，咱们直接手术吧。但是请记住，个体经验永远是无法和全世界无数聪明大脑结合无数临床实践，经过规范研究分析，最后得出的循证的指南相提并论的。那么就好像有一个老师看一眼你家娃的面相，就说，他是学霸或者是学渣，我相信你也肯定是不服气的吧。如果你觉得本期内容对你有帮助，别忘了点赞、评论和订阅哦！你的支持是我们持续更新的动力。